Apple Pay 的设置也很简单，打开 iPhone 上的 Wallet App， 再点一下加号，你可以添加已经储存在 iTunes 账户中的卡号，只需按要求输入安全码就好。有些银行会通过短信、邮件或电话向你发送验证码，并要求输入。激活卡片之后，只要看到 Apple Pay 标志或是银联云闪付标志，二者中的任意一个，你都可以使用 Apple Pay。只要将手指放在 Touch ID 上，并将 iPhone 靠近读卡器，就可以支付了。这种支付方式既安全又私密。